中国一步不退，布林肯之行没有得到想要的，美国开始大肆抓捕中国公民，中国是时候放下道德洁癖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严树军，欢迎收看严树军论评。今天我们论评的主题是中国一步不退，美国大肆抓捕中国公民，是时候放下道德洁癖。前不久美国国务卿布林肯访华动静闹得很大，当时也分析过，布林肯此行是带着任务来的，而且是需要中国单方面妥协的任务。但是会晤结束后，美国很快就翻脸不认人了。从一系列的动作来看，他们并没有得到想要的。在6月20号，美国总统在和印度总理莫迪会晤时公开表态，对中国进行了抨击，并使用了极其恶毒的言辞。布林肯当着中国的面说气球事件已经告一段落，但是拜登却再次炒作气球事件，还说这件事让中国尴尬，谁尴尬的下不来台我们就不说了。更讽刺的是，在布林肯访华第二天，美国里根号核动力航母带着2艘军舰持续在南海活动，并且和日本的出云号组建3航母阵容挑衅。随后，美国海岸警卫队的斯特拉顿号高调穿越台湾海峡，和之前不同的是，不是美国的海军舰艇，而是美国海岸警卫队船只，威胁不大，但侮辱性更强。除了军事上的挑衅，更离谱的还是美国到处抓捕中国人。最近2名中国公民在美国被定罪，但是没有进一步细节公布。不过，根据中方回应，打击跨国犯罪、开展国际追逃追赃是正义的事业。美方无视基本事实，别有用心对中方追逃追赃工作进行污蔑抹黑，甚至动用司法手段。从外交部的形容来看，美国应该是抓捕了前往美国追逃赃款的协助执法人员，被美国定罪了。美国不愧是犯罪分子的天堂。19号，布林肯接受访问，20号就开始给中国公民定罪，卡点也很精准。如果你觉得这离谱，还有更离谱的，美国到别的国家诱捕中国公民。在近日，美国司法部对4家中企和8名个体提起刑事诉讼，理由是他们涉嫌非法生产贩运用于制造芬太尼的化学制品，意味着美国首次借芬太尼为由起诉中国公司，其中已经有2人被抓捕了。而这是美国一场精心策划的诱捕行动。在去年11月，美国缉毒局假装买家钓鱼执法，跟一家中企相关人员取得联系，并通过加密货币购买约210公斤左右的该公司供应的前体化学品，并多次将国际上合法的前体化学品和芬太尼与中国的企业高层联系，然后美国缉毒局借由下次订单合作商议为名，引诱中企高层赴斐济谈判。而2人在6月8日被美国缉毒局特动逮捕，美国政府高调宣布对中国相关企业和个体进行起诉，这就是美国的长臂管辖。而美国所谓的指控和诱捕本身就很荒唐。芬太尼是药，为什么在美国就成了毒品呢？事实上，美国芬太尼类物质滥用，鸦片危机频发，美国政府为了掩盖自身监管不力，多次强行甩锅中国。美国国内毒品泛滥根源在于美国自身，美国人消费了世界80%的鸦片类物资，并且没有永久整类列管芬太尼。而在2019年，中国奔着人道主义精神，整类列管芬太尼类物质，为防范国际非法制贩及滥用发挥重要作用。美国就是主要受益国，美国却倒打一耙，甩锅中国，自己病了非要别人吃药。美国官方都带头宣传毒品合法化，最近甚至还出现了毒品自动贩卖机，这都已经不是美国政府监管不力了，而是带头加剧毒品泛滥。即使甩锅中国，也救不了美国毒品泛滥。从这一系列美国歇斯底里的措施来看，布林肯访华之行没有得到想要的。之前我也说过，中美会晤后看似局势缓和，其实双方试探画线后，分歧和矛盾只会越来越大。因为中美矛盾是结构性的，难以调和的。对于美国的歇斯底里，
中国也是时候放下道德洁癖，找到更多的破局点。好，本期的话题就论评到这里，我们下期见。